你凭良心，祝你人旺财旺啊！啊，子孙后代，啊，出人才！你鼓掌不管了，你再装一个人鼓掌马上哭了。送点鼓，无论家打的响，绕绕爷们鼓鼓掌，大家这掌声响起来，谁先鼓掌谁发财。这个家家人都外添财，年年都是好运来。